过上啊！啊，到这里得掏出来，掏出来，掏出来，挖混泥，混泥，混泥往里头搁呀、啊！好啊，搁这里填上的，完了为了做锅，整出这个形嘛，今天得整出去了。待会儿再整别的时候，到时候睡着了。下手了？下手了。这个草帽挺好，儿子妈去给你拿一个了吧？不用，我不用。我儿子就不愿意戴帽子，这外边啥都不适合干呢，太热。要不你讲个啥的草啊，找着草搁那个泥里头，大洋泥。哎，这土也不黄啊。二黄土。上手了，得搁手啊。那是上手了，搁手和泥玩了，搁手了开始。哎呀，啊，是不是像以前整那种拉个辫子似的？对呀、啊，这大洋就泥，你说大洋就泥，啥叫大洋就泥？你这是，到时候我都不会写这俩字儿。跑有没有知道的？哎，嘿，嗯，这俩对。哎呦，往那边钻，我没跟上。你往哪边钻？你告诉我一声啊！小时候和这个黄泥，是搁黄泥哈，啊，一整钻一个泡，有没有窟窿？有没有眼儿的？你玩过吗？钻泥泡，玩过。我还玩过呢。一窗台都是泥。嘿。哎呀妈，这汗溜溜往下淌啊！瞅瞅大手，瞅瞅。全是大泥巴，和泥玩的。儿子，你等会儿跟你爸俩一块儿滴了。你俩抬子，你瞅瞅。哎呀，家有大力士就是不一样。他看在这块儿跟他爸干不上活了，妈把这块儿周下来，在这。哎呀，妈也开门，给搁到西边去。这沙子比土沉多了，儿子，就搁这就行，还搁着。天气热，你看这个辣椒啥的，叶子都开始蔫巴了。妈，给你开门啊！低头，哎。挣多少了？都得糊满呐。啊，对，糊上，铲二斤，这你就使没一点二斤。嗯，歇一会儿吧，儿子。看这点玩意儿不起眼，成沉了。就大老婆。太沉了，孩子都有点整不动了。哎呀，就搁这就行。挺沉的。挺沉的，快歇一会儿吧。不好抓着。不好拿是不是？真的，你要是八十斤的杠铃，不好拿。哎呀，被你爸整这玩意儿玩不完了。这玩意儿那么好玩呢？你要不套，不搁这黄泥糊。它不那个里边它不大吗？对，空间太大了。空间太大了，变柴锅。好吧，你整一个啊、哦！你别崩，可全都是啊、哦！你洗的干点儿的呀，在哪干的？儿子，妈小时候就玩过这玩意儿。我小学的时候看他们玩，我没跟他们掺和，这埋着锅台的玩这干啥呀？从中间掏个窟窿。不是窟就挖个坑，像盆似的吗？对。不是把地一摔吗？对，
都得搁水，人家那啥都没流瓶的。那黄泥焦黄的。嗯。焦黄的。跟窝窝头似的。这整的哪呀？太稀了。嗯。哎，完了，啥也没有。太稀，太稀，确实稀。我还记得小时候整那个大泥，整那个溜溜，就整那么大一个个的，完了晒干它，没啥玩意儿。泥袋吗？对呀、啊。这话都吹了。而且就以前整完了就搁窗台上，嗯，摆一溜一溜的，谁家都整，只要有孩子，人家都整，玩那玩意儿。没啥玩意儿的以前呢。对呀、啊。没啥玩意儿的。嘿，手洗回来了啊，手啊，没了，就整成这样。这边一呼，对，要不底下空间大。他儿子整完了，我妈在这块儿给打扫呢，尝尝，很干净。安锅，哎，正好，严严实实，严实实的。这不就搞沙子，要不咋非得这样？这锅得练，那得里边泥干了才能烧火吧？不用。啊，那不是，那你往里一怼木头啥的，那不都给创走了吗？干干也行。干干行。干干，今天别整了。太湿。嗯，明天再练。瞅我大人这小帽戴，都晒的黑了，这脖子。那你不得干活吗？我这要做饭了，那天吃剩点菜，让我搁冰柜里冻上，焖点饭，热热那个菜得了。拍就行。啊，要拍黄瓜儿子。那，搁着吧，一会儿妈洗洗。他们爷俩往出抬呢，一个人整太费劲。还行。灶上了。柿子没下呢吗？我想吃柿子，柿子水。快了，儿子。怎么让儿子跟你俩抬呢？得，这个少。他这屁股好好的。拍黄瓜，有点那啥呀，太薄了。妈呀，儿子，妈给你开门。自己背上。行，背着是比那拎的轻巧，轻松点。比拎的轻快啊。黄瓜太粗了，现在长得太大了。哟，它成倒洒了。在那个卖菜车上买一袋这小袋的，没有大袋的。辣椒酥，偷吃，舔嘴了。不能喝是吧？我不喝。我儿子给我盛点饭。朋友们好，这一天没打招呼了。这爷俩今天整整那啥，整整那个锅台，然后整整沙子，我们就吃饭了。一会儿收拾倒倒那些玩意儿。嗯，吃完饭，我妈说要把那个凿土豆起了，这不这两天说有雨吗？怕整埋汰了。嗯，吃完饭不是凉快了吗？嗯。来吧，你们俩来。开饭。儿子，给你个小碗吧。用萝卜去。这个是那啥，是那天吃剩那个折螺，这个才叫折螺。行，有味儿。好几样菜。嗯，这个。大豆腐搁点酱炖上，这不也四个菜呢吗？我这黄瓜里搁捞汁了。嗯，在外边就是这点不好，苍蝇多。没办法，养这些玩意儿，苍蝇多。不养那个人家院里也有，谁家都养。嗯。今天真热，一点风没有。太热了，今天闷的。嗯。就说从明天开始，好几天都有雨。要我妈着忙不说把土豆起它，现在土豆人漂白的，要下上雨整上泥儿黢黑的，好吗？嗯，你得找土豆好起。嗯呐，完土豆还早呢，起着种白的哈。嗯嗯，我瞅着冰凉的都馋，不敢喝了，喝一杯，一杯也不喝。哎呀，冰凉冰凉的，还换个半截袖，一下降温了。嗯，我说你还换个干净半截袖，一会儿还得干活呢。我妈今天肚子疼，喝不了凉的。嗯啊，再换一个吧。
这吃饭你不得整干净呢，还能整从干粉上已经买过菜。过泥了不是吗？嗯呐，是。我大人爬了，我妈吃完进屋了，他们爷俩也马上了，吃完了我们就去切土豆去。是我得吃饱干活呀、啊。吃饱干活啊，嗯、要没劲儿啊。这跟发动机的给油似的，又想马上跑，又想马上不吃草。大人。妈没说不让你吃饱、啊、是我就这么一说、啊、没说我不是特指你说不让我吃饭啊啊我想这事儿没说嘛想要马爱跑必须给吃草还得加加料呢咋的给点包米糠啥的哇太热嗯嗯、把我大姑家三轮开来了往出拉土豆秧子就叫三轮好我妈都开蒿了，赶沙土地种的。那漂白儿，要我妈咋说？赶紧起。起土豆。下雨呀。起土豆，起土豆，起土豆。这小肉多好，起土豆。看，小肉。儿子，你就只管往车上手拿，一人拿。我整个桶，搁那车，这么拿还行。搁土篮那儿子塞不多点儿。对，就这么拿。就这么几颗几颗抱。啊，你说这个玩意儿？啊啊。我说土，我寻思它土豆呢。不是，土豆不用，先多整土豆。看看，这个好几个。往车上走啊！这也大。你哪个都行。对，哎，对，就那么拿。对，什么会干活呀、啊？啊，这能不会干吗？真的呀。会干。你看我们家这木人伯更能干呢。哎呀！我这绊了绊了的，差点没摔了。儿子，少往出蹦。看着秧挺绿，但是得把这个地倒出来种白菜嘛。这不一会儿就满车吗？哎呀，到点进去了，儿子，你看，喘着空头就进去。你说过年种还扣啊妈呀扣就是秋天晚上春天晚上操点心嗯这个粥了明个鸭把这个地膜接这碗还不好往下整呢我也剩下的我撕烂吧了啊、哦，都烂吧。整不这个妈整不出来，搁脑子刨刨吧。啊，是。搁脑子刨。土豆剪完不得搁下锅里边吗？对呀、啊，剪完了搁下锅里。还不好抠它呢，压的时候得使劲压。来疯了。抠出就不好抠。哎。不抠了，一会儿整个土豆得了，不抠了。一抠就折，给孩子整絮上了。孩子。先剪一遍，完再挠。妈，你说这垄底下能不能有了？这个大底下不能有。浅哈、啊，这土豆子。嗯，土豆子。一小堆儿。哎呀，就捡土豆可以了，我儿子。嗯呐，哎呦，整那玩意儿抠的我这心烦的都。行了，不好。啊，这土豆挺大是不是？嗯呐。不小。哎呀，还漂白的。你爸讲话了，赶在那沙土堆种的了。嗯呐。这地里边抹他妈还有呢，抠不抠啊？底下还有哈。嗯。三胞胎、嗯、这个还要吗儿子那可以留着当栽子啊对留明天栽咱们都挑大的吃啊小的就留栽子了、嗯、也不全吃那这小咋吃
不热不热也不行哈，阳光下下来也不行。今天一点风都没有，今天。嗯，闷挺。铺地板。表层有，太深就没有了。嗯。儿子，跟你爸俩拎。走。到这儿就行，儿子。赶小馒头了，还儿子？嗯呐，够了吗？儿子，你说啥？不是咱俩那年，咱家来人帮忙，土豆不够了，咱俩去整个扁的，挑个麻袋，就是那个红棚那边地整土豆的嘛。那天整土豆的，哎呦妈，那地啊，跟和面似的地，旧年旧年的。那年雨大，儿子。哎呦我的妈！洗面洗面的。哎呀，胳膊该疼了。哎呀，拎一筐走得了，儿子。我不拎的，我他妈捧的，比我拎的得劲多了。行，你看他会捧的，还能有一小筐啊？也就那样。嗯，还真有两个多少的呀？看看，那个扣着弯不用深，是不是？嗯呐，扣着弯不深。哎，说有。嗯，油也少了，反正没几个。哎呀，这块多，看看，这一下整出六七个。刨了也有不少啊。地里藏着的。妈，没有，就这么点的，削个头，一样栽。是吗？嗯。一样栽。这一样。这两个没了。完事儿了，完工，完工了。给我，给你，让你爸把那什么，是吧？我去卸那啥去，卸那个土豆秧去。王婶儿来了，这看看我家这个锅台。我说这锅台你都搁哪儿搭？我看来看看。打火了。拜拜啊。好了。